亚洲的第五战是由新梅代表小华和中梅代表同时展开火辣辣的性感热舞 PK， 谁能获得最后一战的胜利？快来看看！现在小华，我好紧张。你对到红狮会紧张吗？对啊，因为我们俩感觉同卦的。怎么说哪一卦的？性感啊！自己讲自己性感对吗？就是很像啊。我也讲自己，我知性了，我觉得我的气质还蛮像高怡品的，你看怎么样？老大，你敢说完不敢听呢？除了那副黑框的眼镜，要是在你身上找到任何一咪咪的知性，哎呦，明天太阳打从西边出来。那你会紧张吗？对了，小黄。嗯，超紧张的，而且你知道现在又是平手，然后感觉那个大权就是落到我们两个身上，就是铁锅。我跟你讲，今天如果你们其中一位赢的话，奖金就直接到你们组员那边口袋里，万一没有的话，面对队友的那种鄙视的眼神，关键了，好不好？新进你怎么样？你在呛我？才不会啊，讲得好像很坏心一样。很好，我希望等一下呢，好好的来比一下的时候，心静抽点出来跳舞啊。多嘴的话叫你 solo， 我跟你讲。Apple 这样说的。好，好，那今天谁要先？我先。你先吗？好。嗯、好，那欢迎红狮带来怎么样的表演？我要带来是我是不一样的运动女孩。好，运动女孩。笑得很开心，有没有？刚刚在走路的，对，笑得很开心。可以分享一下你刚刚讲什么？你在笑什么？吹口哨就是你知道愉快的心情，他就是要走路。哎，吹口哨那种。对。好，又有 feel。好，接下来，小华，你要带来什么？不再只有性感。好，不再只有性感。点相当多，巧克力本来嗯，然后要比不是还怕喷就这样，又没有了这样的，抓不住那种 feel 啊，来一起，我刚刚有那种停顿点，抓不有啊，就是哎结束了，我有没有想说哇收回来抄一下笔记啊？对，怎么样？你先来啊，我两位来讲。红是技巧100分，我觉得100分，觉得100分，他有道具嘛？可是今天的表现，就是今天的表演，只有可能只有唯一他用道具用的是最棒的。
我看到 Chinese Taipei 的加油毛巾吗？真的。对，那我看，然后他气氛的掌握也非常的适宜，就是该停就停，该结束就结束。吹口哨微笑有加分吗？那还蛮好笑的。跳舞本来就应该开心，他又把跳舞的整个的感觉跟气氛表现出来，我觉得还蛮不错的。小花来说，小花他说不再性感，可是他里面还是很多性感的动作，对，他是幌子，还故意，对对，其实有点吊人家胃口的感觉，可是他吊到，被吊到吗？有，应该最后那 ending 有没有？有吊到。头发一直这样弄，对，他除了 ending 比较唐突一点，其他也是非常棒。哎呦，非常棒！很会善用那个头发，一直在那边弄来弄去的。来，小崔老师，我觉得红星这一次是比一次更加进步，然后这一次的表现我觉得很稳，然后他的舞蹈也觉得变得很成熟了，那种成熟美感。谢谢。然后小华呢，我觉得他是那种真的，他如果在夜店，他像就像夜店的专业的 dancer， 然后那表现真的在可以勾到很多夜店男生的那种心。那这个是好还是不好？代表在舞蹈上啊，舞蹈上很好。小华，你喜欢那种夜店的这种赞赏吗？嗯，不喜欢吗？好，因为这个很难评。这绝对很难评。那现在你觉得我在干嘛吗？很幼稚哎。不是，我就是有一种感觉，有在我在喝汽水的吸管，但却是麦克风，你的，就那种吸管，大杯大杯的那种啤酒杯。好了，那现在到底是谁可以获胜？这很难评。五千元到底是旧妹还是新妹呢？三、二、红心、一，旧妹，红心代表旧妹获胜。哇哎，成错了，小华现在脸好像有点不甘心。讲一下，你现在心情好像不是很好。不会啊，我觉得公平竞争嘛。所以你觉得评审不公平吗？没有啊。听起来好像有点不甘心的感觉。怎么会呢？就对啊，互相交流。OK， 为什么最后明哲老师会是红狮出现？因为红狮他表现的东西比较，我觉得比较没有那么一般看得到。啊，可是小华是真的跳的也不错，所以我们刚才讨论真的讨论蛮久了。然后决定还是红狮。哇，这样的你可以接受 ？OK 啊，五千元就飞了，好不好？其他新妹妹的话啊，可以，你们还可以赚一点，就是等一下他拿20块给你买饮料的话，找2块就是你们的，好不好？买凉的还可以赚小费，好，恭喜！红狮代表领奖，奖学金5000元。老师，算是最精辟的一个舞蹈的一个评判，对。